想要学会修电路板，必须学会的10个电路：第一个，开关驱动电路；第二个，整流电路；第三个，滤波电路；第四个，直流稳压电路；第五个，分压电路；第六个，限流保护电路；第七个，放大电路；第八个，比较器电路；第九个，振荡器电路；第10个，逻辑门电路，非常重要。还有2个，boost 升压电路和 book 降压斩波电路，这2个也是重中之重。